原来如此，还有这种用法。嗯，呵呵呵，真是来得早不如来得巧啊！金，怎么了，紫檀？我们真的有必要来这里吗？这里可是嚎哭地穴啊！哎，那又怎么样？嚎哭地穴可是出了名的死地。据说这里的怪物又多又强，地形更是诡异复杂，好多强大的参赛者都折在了里面。其实，我就压根没听说过有谁能从这里活着出去。哎，这么邪门！可凯莉明明说……哎，没什么好怕的。嚎哭地穴被传得那么恐怖，只是因为大家对这里不太了解嘛。当然，怪物等级高、数量多什么的也是没错啦。但正因为这样，咱们才更有机会赚到积分，不是吗？啊？怎么赚？有什么窍门吗？嘿嘿，这个嚎哭地穴最大的秘密就是遍布着无数的机关。啊？机关？啊！一般的参赛者来到这里，不但要警惕怪物的袭击，还要面对各种防不胜防的机关陷阱。一个不小心就会交代在这了。但是，只要掌握了机关的分布，我们就可以反过来利用它们来对付怪物，海量的积分也就可以轻松刷到手啦。哦，原来是这样，真会这么容易？放心吧，我都不知道来过多少次了，对所有的机关陷阱早就了如指掌。这里就像我的游乐场一样，比如这里。只要走右边的路就不会有危险，但要走了左边，那就死定了。不对吧？怎么看都是这边才危险啊！表象呢，可是最会骗人的。跟我走就对了。走了，凯莉都说没问题啦。看吧，我说了不会有事的嘛。小心！凯莉，这个说好的不一样啊！怎么回事？之前明明……干嘛呀，金？这都是些什么？我说没有问题的吗？别说话，小心我的舌头！星月刃。没事了吗？有种不祥的预感。怎么回事？果然有什么东西过来了吧？这关也太过分了吧！我们压成饼了，果然不该来这里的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快点！快点的话，我已经飙到极限了！要死了！只想交代在这儿啊！闭嘴呀你！凯莉那边不知道有没有事，我们快回去找她吧。用组队界面能够显示队友的位置，我们顺着这个去找就可以了。太好了，那还等什么？快走吧。金，怎么了？你不觉得凯莉她可能……不，没什么，我们走吧。这个东西不属于你。原来是你。
你还在热衷于一些无聊的恶作剧啊，凯莉。哼，你也还是这么一副见不得人的鬼样子呢。把这么重要的东西偷出来，又随意扔在了这里，我真的搞不懂，你到底在想些什么？你这种没趣的人，当然无法理解了。也许吧，但至少我知道，重要的东西就该牢牢抓在手里，否则一旦放开，可能就再也拿不回来了。还给我！利用石板侵入豪窟地穴原有的控制中枢，不但掌握了这里所有的陷阱布置，还能够随意生成新的机关，让整个豪窟地穴都变成了你的游戏主场。不得不夸奖一句，你还真会玩啊，凯莉。哼，你的废话也真是多。不过，现在所有的权限都掌握在我手里了，而你，就永远留在这自己挖好的坟墓里吧。真会躲，那这样如何？将军了，你还有什么遗言吗？哼，我的玩具就算弄坏掉，也不会让给别人的。啊！杀！看你的了，老骨头！什么？受死吧！你自己慢慢玩吧。疯子！某天，我们的主角金在一个鸟不拉屎星球迷路，
正好碰上坠机的炮灰组绿毛男和虫子男。炮灰组刚解决完前来追捕他们的执法机器球，又看到一个黄毛小子，一言不合就开打。但金骨骼清奇轻松躲开，还问炮灰组知不知道凹凸大赛。炮灰组恰好就是刚从这个比赛中逃出来，一听以为金是来追杀他们的，于是一言不合就变身，秀下技能，顺便把金暴打一顿。但金骨骼清奇毫发无伤，还被路过的天使男救下。天使男作为凹凸大赛的管理员，把炮灰组批判一番，炮灰组不服，一言不合就合体，对天使男各种轰各种炸。但是回合制战斗你懂的，先放大招的总是容易输，所以炮灰组就变成炮灰了。然后天使男和金寒暄一下就离开，金也坐炮灰组留下的飞船离开，前往凹凸大赛。但还没到凹凸大厅就被几只小鱼追杀，然后又被大鱼追杀，幸好大鱼被路过的呆毛姐弟引开，飞船才顺利到达大厅。却又碰上一言不合就开打的凹凸大赛第1名棍子男和第2名绿刀男，这两人的打架破坏了大厅，伤害了路人。裁判机器人想要阻止，却被棍子男的小弟红发男和高个女暴打一顿。这时飞船里的金注意到绿刀男就是他的发小格瑞，于是故意制造飞船事故，打断了棍子男和格瑞的打架。棍子男不高兴，一言不合就挥棍子向金发射大招，但是金骨骼清奇轻松被躲开，棍子男射完后就走了。于是金开始和格瑞拉家常，最后格瑞让金先去领取技能，就走开了。而当金来到终端机领取技能的时候，正好碰上黑洞男入侵凹凸大赛系统，所以领到一半就中断了。另一方面，天使男和屏幕里钻出来的黑洞男一言不合就开打，打到一半黑洞男却说不好玩，变成黑洞离开，然后系统又恢复正常，金终于成功领到技能。这时一只铁脚兽从天而降，你以为这就是金的技能了吗？当然不是，这是我们的男二紫堂在野外捕捉的召唤兽，带到大厅却意外失控，把金当作食物要吃掉它，结果金的头就一下被铁脚兽咬了。不过金骨骼清奇当然又毫发无伤，还和赶来的紫堂一起和铁脚兽大战300回合，但是两个人都是菜鸡，所以打3回合就趴了。这时金的主角光环亮了起来，领了3级的技能矢量箭头终于被激活，因为不管是万解还是进化，第一次总是会显得很屌，所以铁脚兽很轻易的被矢量箭头打飞了。金和紫堂也顺理成章的组队，两人开始以刷小怪为生，但是到现在怎么还没有女主角呢？所以凯莉也顺理成章的登场了。一开始正好被鬼天盟追杀，正好被路过的金看到，正好金又是个热血少年，所以一言不合就开打。这时矢量箭头就没什么卵用了，需要凯莉的暗中配合才干掉敌人。虽然逃了一个，但凯莉成功加入队伍，三人打算吃顿好的庆祝一番。紫堂想要精打细算，凯莉却出手阔绰，一下把积分花完了。为了赚到更多的积分，凯莉把金和紫堂领到嚎哭地穴门口，一看就是高难度副本，毕竟风险越大收益也越高。而在不久前，金的发小绿刀男大赛第2名的格瑞和把反派2个字写在脸上的面具男在这里进行了一些不可告人的交易，所以很快金小队就在地穴内遇到了危机。凯莉也碰到了面具男，两人原来认识，但一言不合就开打。最后凯莉破坏了地穴，然后利用异次元口袋离开。那金和紫堂那边又是什么情况？不看第12集怎么会知道呢？